说一个对下周市场也许不是那么友好的消息啊，尤其对散户朋友们可能听起来不舒服的消息，那就是今天呢出了个新闻啊，监管部门要求要对那些没有拯救价值的上市公司啊，要避免让他们利用重整程序去躲避出清或者去逃废债。这话呢一般人是听不懂的但是呢说句实话，就是对市场不利。现在很多散户炒公司啊，就是指望着这些公司能够金蝉脱壳，指望着这些公司能够逃废债，指望着这些公司能够玩弄财技，从而得到更大的发展，所以炒股票嘛。但是呢，这次呢，他避免逃废债，那不就逼着这帮已经奄奄一息的公司继续去还债吗？那还来还去，公司可不就更没有价值了吗？但是呢，这里面又出了一句话，叫避免那些没有拯救价值的公司利用重整程序去避免出清。那我就在想，谁有这个权利来定一个公司有没有拯救价值呢？这难道有个社会公论吗？还是有个法律的上面的一个定义呢？还是有个行政部门的定义呢？这个我就不知道了啊。这个其实是不太好的，这说明里面这个有形的手的这个形象还是太突出了。另外呢，利用重整程序，那你说任何公司都有利用法律的权利啊。那很多人利用吃饭避免饿死，利用结婚来生孩子，这不是所有人的正常情况吗？那避免出清这个事儿呢，他如果能利用合理合法的法律程序，能够避免被干掉、被退市，对吧？那我觉得也是人家本事啊。难道说我们现在连上市公司让他想尽办法能够留在这个市场里的这个权利也不给了吗？总之呢，这个新闻我觉得对于市场对于下周尤其是那种小公司，确实比较烂的小公司，被炒得很厉害的小公司，总体不是个好消息想想这事儿还是值得跟大家唠叨几句的。北大47万奖学金竟然被一个菲律宾的学生给拿走了，北大赶紧发文澄清，说这一切都是符合规定的。那问题来了，咱国内学生家长都是砸锅卖铁，甚至于贷款读书，他们为的是什么？为的是国外的学生来到我们这里反而能赚得盆满钵满吗？这种消息一出咱也不想看见，但是它确实是存在，实在是搞不懂为啥咱自家的高额奖学金要给外国人。既然他们能来这里留学，说明他们的家庭条件肯定是不错的。我们这样做就是养大了别人的孩子，到头来还怪自己的孩子不爱自己真的是他妈的寒心啊。万科债券崩了，房地产是山雨欲来风满楼吗？连最早喊出活下去口号的万科，如今也快活不下去了。12月18号到20号，万科几笔未到期美元债价格突然大幅下跌。12月20号当天，明年到期的短久期美元债价格下跌 6.2%， 这是什么意思呢？市场为什么对万科债券没有信心呢？因为现在摆在万科面前是新一轮的偿债高峰，明年1季度万科有 98.9 亿元的境内公开债需要兑付。根据DM 查债通统计，2025年全年万科共有16笔到期或行权的境内公开债，存续本金规模合计 326.4 亿元。同期，万科另有2笔境外债到期，存续本金规模为36亿元。但这还不是最可怕的，最可怕的是万科资金层面也不理想。3季报显示，万科账上的现金相比年中仅1个季度就减少了接近130亿元。此外，前3季度万科还亏损了180亿元。对此，万科也早早开启应对措施。万科的不少资产被剥离，但问题是在应对危机之下，率先被割舍的往往是相对优质的资产。这种好资产只会卖一个少一个，留给自身的是不好的资产。这种方法短期内可以得到一定程度的缓解，但中长期来看是利空自身的发展，一样会给投资者形成悲观的阴霾。同时，我们还发现一个有意思的现象。根据财新的报道，12月19号，个别保险机构大量抛售万科于2026年到期的境内债，又同时购入公司于2025年1季度到期的数只重票。他们为什么一边买入万科债券，又一边卖出呢？因为市场不担心万科未来3个月内会违约，但是担心1年之后的万科会违约。不得不说，这些投资者还是很精明的。
9月底，国家层面就提出要促进房地产止跌回稳，短暂性对楼市还是有一定支撑作用。但是这些投资者和我的判断是趋同的，那就是政策可以起到一定作用，但药效无法保持长久。就像这一轮就是，政策发布后1个月还是有点效果，但是第2个月就开始不行了，到第3个月就又跌回去了。市场对万科的看法也是一样，对国家的支持有点信心，但只有几个月的信心，这个信心经不起时间的考验。长久来看，大家还是不看好万科。实际上，市场的担心无不道理。最新财报显示，万科在经营端和债务端都陷入困境。3季报显示，2024年前9个月，万科累计销售额1812.0亿，同比下跌35.4%。仅第3季度楼市景气度进一步回落，导致当期万科仅实现销售额538.7亿元，同比下跌29.7%。目前来看，万科已然处于风雨飘摇之际。面对这些困境，接下来万科会否打一个翻身仗，让我们拭目以待。碧桂园十里银滩，深圳人的鹤岗，10几万拿下海景房，可现在却被称之为海边鬼城，只因碧桂园沿着海岸线修建了将近7万套房子，能容纳30万人居住，但由于超前超量供应、属性定位、人口落差，导致楼盘大部分时间的入住率是这样的。其原因则是深圳独特的土地供给结构。根据公开资料，在全国房价上涨的10年中，深圳的住宅用地成交面积为431.5万平方米，而工业用地成交面积则达到了1147.78万平方米，将近住宅的3倍，这导致深圳容纳更多的工厂企业，吸引了大量的就业人口，加剧了购房需求。可住宅用地供给少的结果，就是商品房无法满足市场，进而房价高涨。你敢相信，10年深圳的平均房价就已经达到了恐怖的2万多，但同年深圳的月平均工资才4、5千。那一年，为了抑制房价上涨过快，深圳首次推出了限购令，限制购房数量，提升购房要求。不过，第一批投资客已经意识到了甜头，他们明白深圳这座城市的未来，也知道房子在升值。然而，限购令让这些诞生炒房心理的客户群体没有地方买房，于是，在这样的背景下，诸多房企将目光瞄到了深圳最有可能外扩的区域惠州。其中，碧桂园开发了他在09年买下的地块，距离深圳40公里的忍山海滩，取名十里银滩，也是碧桂园集团首个滨海房地产项目，以投资、度假、过冬养老和未来的跨城轻轨为卖点，吸引了很多无法继续在深圳买房的投资客。虽然当时这里什么都没有，但那时候流行腾笼换鸟以及经济区域一体化，大致意思是由于土地环境等资源限制，大城市不要的企业工厂会迁移至周边城市，如已经成功的长三角，承载上海部分功能的太仓、昆山、嘉善等城市。目前坐高铁到上海的票价才20多，路程也只需要30分钟左右，这诞生了很多生活在昆山、工作在上海的跨城沪漂。那么自然会有人愿意相信深圳的能级迟早会辐射到惠州，到时候买不起深圳房子的深漂一族就只能高价接盘这些投资客的房子。于是十里银滩首次开盘就以5000的均价卖出了4000多套，而后续碧桂园也尝到了甜头，凭借房地产作为支柱产业的风口，只要拿地建房就有客户买单，哪怕是如此密集的鸽笼房，甚至是完全看不到海的远景房，价格更是节节攀升，最高时涨到了每平米1万9。这点我记得很清楚，因为当时我在深圳实习，从事相关行业，后来摆烂辞职去了某八同城，结果领导发现我的经验，又把我调到了某居客的新房部，工作任务是电话营销，定期带客户到惠州看房。言归正传，为什么这里1万9的单价都有人买单？因为那是18年房地产最后的高光时期，所有人都知道买房能赚钱。可是那一年深圳的平均房价达到了5万，且海南沿海地区的房价也被炒到了5万，这个价格完全脱离了工薪阶级。为了进一步管控，海南实施了全域限购，海口、三亚、琼海等地区需要在当地缴满5年社保和个税才能买房，这反而狠狠刺激了惠州的海景房。因为从地理位置和气候上来讲，惠州是在全国范围仅次三亚的沿海城市。更要命的是，17年惠州实行了限卖不限购，这看似打击了短期炒房客，却让更多客户只能被迫选择新房，促使区库存化，也进一步导致十里银滩沿着海岸线修建了7万套房子。随着住房不炒的文件落实，全民炒房时代的落幕，只有极少数业主脱身，大批业主被套牢，哭爹喊娘的诉说自己被坑了，轻则蒸发10几万，重则亏损上百万，更有甚者贷款买了多套房子，导致被法拍乃至一无所有。